出来上厕所，竟然发现了这个！我的妈呀，竟然，哎，足足有2-3米长。宝子们，你们看看，宝子们，一般辣条都是几月份冬眠的？会不会爬进我帐篷里面去啊？好可怕！知道的钓友评论区回答我一下。这竹林里到处都是奇怪的声音，不知道是什么动物在叫。刚刚看到那蛇皮，我到现在都有点害怕。哎，今天是在外面睡的第一个夜晚，这山里到处都是奇奇怪怪的声音，估计今晚有点难以入眠。睡不着也得睡呀，明天一早还得起来钓鱼呢。睡了，晚安，宝子们。